哎呀，终于晴天了，兄弟们！晒晒太阳最得劲儿啊，兄弟们！昨天算是下了一天雨，老潮了，现在身上感觉都很冷，吸收一下日月精华。今天已经是比赛的第25天了，兄弟们。目前我领先第2名3斤左右，但是呢，昨天他已经换了物资了。我在想，他是不是在做最后的对抗？如果说这几天没有出大鱼的话，然后每天钓小鱼，应该是稳定。但是我现在吃的已经不多了，先扛一扛吧，看看有没有这个惊喜。又退水了，兄弟们，这可咋整啊？昨天水还在这呢，没关系啊。不管它退不退水，对我影响并不大。再退的话，我就去那边钓，反正也是钓这个坑。虽然说每天钓的不多，但是稳定啊，一天有个2、3斤也行。其实这2天我一直想把那个菜地给搬了。你看这个位置，前面是一个坎，在这个位置用4.5米或者3.6米的杆子，罗非肯定连杆，不知道可不可行啊？因为不确定前面是一个什么障碍。大鱼的这个窝子已经4天没有动静了，还是不能放弃，坚持每天过来守一下。哎呦我，大军压境了，这白条，我的天！大鱼还是没口啊，兄弟们，你说有没有可能是死窝了呀？就是前2天连续退水，因为每天这个窝子都往前做。现在裁判来了，先把昨天的鱼称一下，然后今天我决定不打了，守一下试试。如果说还没鱼的话，明天做一个重窝试试，因为我还有这个60斤干玉米嘛，还有30斤那个发酵玉米，再搏一搏吧。哎呦我，这咋还都来了呢？OK 了，兄弟们，来到了2026年猛禽荒野大鱼挑战赛冠军这里，冠军都在这里啊！今天怎么说？称鱼，称鱼，今天钓多少些啊？哪天不钓点啊？行，来称鱼。又1斤7两，1斤7两也行啊！每天能稳定入账啊，你说？今天换点啥吧，大姐？今天不换了，挺着吧。挺啊。今天呢是咋的呢？今天就是说，赛事组推出个疯狂星期日啊！疯狂星期日啥意思呢？就是说，今天1斤鱼货可以换1根红肠和1包牛肉干。1斤啊？单换火腿肠呢？单换不了，属于套餐了。多少克的？你看这就别看克了，嘎嘎的红肠老香了。1斤呗。这牛肉干也有老够味了，我刚才吃2袋，他妈塞牙了屁股。1斤就1斤吧，晚上就调回来了。换了。我得储存下去。昨天是不是有2个换火腿肠的了？有2。我先留着吧。换了。OK。今天多少了？那就是7两。7两，7两也行。今天的鱼货是1斤7两，兄弟们，没想到这么少啊！我觉得昨天应该有2斤左右，然后用1斤鱼换了点零食，从昨天到今天就吃了半根火腿肠，实在有点挺不住了。储备粮就剩最后这点大米了，还能再吃一顿。吃一顿的话，今天就扛过去了。然后零食明天再吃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，大米粥。昨天下雨没办法做饭，现在浑身没劲儿了，必须得补充点体力了。我现在已经领先第2名4斤多，但是他比我有吃的，还有最后5天了，能扛一扛就扛一扛吧。得劲。打架，
终于缓过来了，兄弟们。有很多人不理解，说最后几天了为什么要换吃的？我们现在平均每天的工作量在18个小时，早上10点起床钓鱼，然后一直钓到2点，剪视频，有时候能剪到早上5、6点，基本上天天这样。如果说不及时补充体力的话，谁也扛不住。满满一碗大米饭，吃完这一顿还能挺个2天。我感觉大米是换的最值的，因为这1斤大米已经吃了7、8天了。越是到最后关头，越要挺住。最后5天拼的永远不是钓技，而是体力状态。目前为止，我敢说谁也没有我状态好。继续加油！虽然说现在没有大鱼，但是我也担心现在有大鱼，因为现在成绩悬殊不大。如果说一条大鱼就给我超了，那个时候我肯定会后悔的。坚持住，每天守大鱼，然后钓小鱼，加油，开干！继续坚守大鱼吧，兄弟们。虽然说已经空军3天了，但是只要杆子还在里面，就有希望。周日再寻你，何时麻醉我抑郁？过去了的一切会平息，冲不破墙壁，前路无法看得清。干得漂亮，兄弟们！这个位置已经4天没上鱼了，我现在已经完全陷入自我怀疑了。你说我这个窝子到底还行不行了？目前我还剩60斤干玉米，30斤发酵玉米没有打。如果说不行的话，我要考虑换地方了，兄弟们。啥人也熬不住啊！已经连续4天没有上大鱼了，真是有点靠不起了，兄弟们。趁现在天没黑，抓紧把小鱼的窝子打上窝子。今天晚上还是好好钓小鱼吧。以前能钓4、5斤小鱼，这2天确实有点拉胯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今天目标3斤鱼，必须打破这个僵局。先来开点饵料吧，龙王恨、罗非王的肝和锌掺在一块。鱼竿还是这根5米4的青龙诀激情小综合，钓小鱼手感嘎嘎好。今天早点钓，算是赶个完口了。高里头，我靠，毛了一条大白条来了。哎呦，白条挺大，重。你说这白条，兄弟们啊，他怎么能有人一天钓1两鱼呢？对不对？来了，这一天要是能钓个10来斤就爽了，兄弟们。重，这一个1两钓10个，今天火腿肠就出来了。连钓带毛啊！来罗非了，我兄弟们，天一黑开始上罗非了。这个大点，这个不得1两多呀，大罗非呀！真开始卷了，兄弟们，那个是裁判。2哥地板的户外生活，这个是4哥自带江湖，这边是3哥，这2个灯不是啊，对面是大哥。还有5天就开始卷了啊！这个天没黑，灯已经支起来了，好好努力吧，兄弟们！现在开始上罗非了，今天最起码得钓个3斤，看着吧。
现在退水加降温，菜地也受影响了，兄弟们。这3天感觉2斤鱼货都超不了了呀。我现在有个打算，就是把这个菜地给挪了，挪到我今天早上看那个坎位那个地方，因为本地人钓裸飞的话，都去那个地方钓，就是那个梯田那种地方钓。把这个位置挪一下，看看成绩还能不能再提升一点。如果说这样一天钓1斤多鱼的话，实在太拉胯了。然后今天是第25天了，兄弟们，26、27、28、29，基本上29就结束了，因为30就开始收东西下岛了。还有4天，我还有60斤干玉米，我准备明天直接梭哈了，不知道行不行？就是梭哈赌一条大鱼。现在指望钓小鱼拉开成绩还是比较麻烦的。60斤玉米赌一条大鱼，如果赌上的话，那就至上了，第1名就稳了。如果说赌不上的话，我每天还能钓小鱼。今天是荒野大鱼挑战赛第25天了，状态依旧很好。明天见，明天我要干一件大事，拜拜。